哎，莫大，你去哪里？哦，我弟把我那个铲做断了，我要砍个竹子把它搞好。哦，做断了，我以为弄吃的呢，我回去了。哎，小胖墩也可以弄吃的啊。也可以弄吃的。对啊，那走，我跟你一起去。好。哎，莫大，就你弟这吨位啊，用竹子能行吗？不如焊个铁的吧。哎，走，快走，太阳都快下山喽。走走走。莫大，好多蚂蚁咬我，我都想回去了。我们再砍一条就回去了。走吧走。小胖墩，我们就去那一条。去这一条啊？对。哥，莫大，你家那头又饿了哦。小胖墩，快点来帮忙，弄完我们就回去了。好。小胖墩，你帮我拿那小的。好的。小胖墩，快点啦！来啦！莫大，竹子能做什么好吃的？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走，上回去。好。我们先把竹子晾干，现在我们先去做饭。莫大，你泡这个米干嘛？等一下你就知道啦。又等一下知道啊。莫大，这把铲是不是你弟做坏的大把？是啊。哎呦，莫大，听那么重，不叫他减肥啊？我都告诉他好多次喽。你别笑。小胖墩，你先去休息一下，剩下交给我就可以了。那辛苦你啊。哥，搞什么？搞辣味啊？做点儿时的回忆啊，小时候爷爷经常做给我们吃的竹筒饭啊。这个我喜欢，哥，快点搞哈。哎，小胖墩，你来我家干嘛？我也想搞点儿时的回忆啊。哎呦，搞什么搞？你老是来蹭去，你帮忙干活了没有？喂，我帮忙干活了哦，以为像你啊，睡到一晒三竿啊。让你管。哦。笑就灿烂，唱一支歌就舒展，收集一点一滴小美满，都是幸福的花样，没道理的开朗，打扮平凡的日常，找到自己最合身的衣裳。莫大，这个要弄多久啊？好饿啊！到半个小时左右。哦，好的。哥，你做好没有？我肚子都饿了。差不多了。莫大，是啊，我也饿了，熟了没有？差不多了，都闻到香味了。确实，我也闻到香味了。开饭了，老弟。开饭了，哥。对。怎么还是一粒一粒的，哥？莫大，真的是不熟哦，你看。我看一下。是我。哎呀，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有什么吃什么呗，你等着吧。手表，你说你哥会给你做什么好吃的呢？哎呀，我管他，我肚子都饿死了，做什么我吃什么。就是的，我肚子也饿死了。啊，吃吧。就吃这个啊，哥。是啊，现在那么晚了，这样就吃一下吧。要不是我肚子饿，我才懒得吃这个。哎，要不是我觉得今天白干了，我也不吃这个。